阿龙过年鸡蛋搞这么大，那必须的！来人，新的一年祝大家马到成功，万事顺遂！来，大家别客气啊，旁边还有奶茶零食水果。这么多是不是有点太过分呀？我们这边好久没去了，当然得吃点好的啦。而且我把这收入了10万的免单卡，待会咱们还能领9万红包呢。那当然啦，前面有个江苏酒酿，不会四出来发口令红包，咱们边看边收集口令，在前面输入就能领红包了。而且每个口令里一定会抽出一个2888元的大红包，谁大先生领完就没了。那我先上去看看哦。小夫，你干嘛抢我笔记本？我领到江苏春晚的了，我也领到了。浙江的拿下。我3台全本都领到了，千位大庆给力，小财大财天天进，一顺百顺发！来！天空閃過燦爛燈火，和你不再威